知道我这个手表冠已经坏了，没法操控了，所以呢，但是我们要用它的话，要怎么办呢？我们现在就是只能用到它的手势操控，因为那个表冠按下去不能作用，旋转起不能作用，所以呢，我要把这两个功能通过手势来控制它。我要进入它的一个程序菜单，点向下，点两下向上，然后再按下表冠，回到主菜单。主页面，然后我现在再想进入我们的程序菜单的话，我就点击进去。对，这是手动也可以操控，这个就比较方便。只要你调这个进来以后，我们就可以这样去选不同的一些 APP。因为我们的 APP 显示是一个这样上下菜单的，也可以把 APP 显示的时候呢，显示是这种网格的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我们先回来。对，就出现这个效果了。对，如果要回到主页面的话，就是这样的，按一下就回来了。这个就是我的手掌捏一下，它就相当于按一下表冠的意思。我再按一下，它也是回到这边来。对，然后呢，我再打开，然后点一下这样子，它就上下，因为这个是一个上下滚动表冠的一个手势，所以我这边就这样的还看不到，这样的话那个就可以看得到，看向下向上，我回去点两下。对，这个是这样的操控方法。这样的话，我就基本上我保证了我现在手表应用起来就是比较流畅的，就是根据这个表冠操作的方式，我就通过我的手势来操控。这个就是我现在目前这个手表冠不能用的时候，用那个方法去操控的。对，这样子。进来以后，你这个可以自己去选择，这样子去打开都是可以用到的。对。如果再看又回来了，对，再来一下，它就回到主菜单了。那我们是怎样进行这个手势来操控那个表冠呢？我们现在就是教大家怎么样去进去里面设置一下。首先我们把手表转过来，然后前面一段视频呢就是怎么就进不去，激活不了那个，是因为它有个设置的，它要激活这个手势，我是要握紧2次，我就2次激活以后呢，它就听到一些噔噔就响声。在这样响声出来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操控了。我们点一下进去，然后我们找到设置，对，设置里面呢，然后找到辅助功能，辅助功能里面进去以后呢，有一个辅助触控，辅助触控里面有一个手势，手势进去以后，我们就可以看到自定手势，一个我这边设的是捏紧或捏紧2下，一个是向上转，一个是向下转。这是表冠的操作，然后握紧呢是按下表冠，因为我们表没有反应的话握紧，然后握紧2下是显示 APP， 所以这个地方是我们设的。另外我们再看一下一个启用手势，启用手势里面是握紧2下，我们可以把这个关掉，不用握紧2下，我们直接选择无，之后我们下次就拉起来就可以用手势去操控了，这样就简单很多这个就是我们现在运用这个手势来控制的。你看我们捏一下。它就开到这个画面了，然后再点一下，它就回到主页面了。对，这样操控起来，但是你要记牢你这几个手势的功能是怎么样操控的，这是最重要的。这样的话设置好的话，我们操控起来就非常之方便了。OK， 这个就是刚刚开头那地方我操纵没有打不开和激不活的一个功能，就是因为我们那个要握紧2下以后才能激活这个手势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天对这个手表的表冠失效以后没办法的时候，我们想了个办法，就是通过手势来控制我们的手表。这样的话，基本上是可以正常运用这个手表去看一些参数或者调一些 APP 出来怎么使用这个就是没有办法的一个办法。当然，最好是把那个表冠能修复过来。但是我刚刚查了一些方法电脑上面查了一些资料，但是方法很有限，就是唯一放在水杯里去冲洗，基本上我已经试了很多遍都没有效果。这个就是简单的一个方法去来弥补这个表冠失效的一个方法。OK， 如果大家觉得我们这些视频有意思的话，记得关注一下，喜欢的话订阅，1键3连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